理出拳击手势，这是台湾女拳王林玉婷，国中时期就留着利落短发，这会出战巴黎奥运，被哈利波特作者 J.K. 罗琳质疑跨性别，而这些攻击看在国中老师眼里。国三教他的数学，那他是我班上的数学小老师，那每次呢，他都把数学小老师的工作，让我很放心，做得很好又很负责任。国中的时候很女性化呢，是一个可爱的小女生呢。女孩子剪这个短头发，如果是运动选手的话，应该是很适合的，从来不怀疑她对什么性别之类，从来不怀疑她。性别争议让林玉婷沦为箭靶，帮爆去的不止英哥国中老师，还有她的大学长。那他是一个，我觉得真的兼具各种特色的一个运动。总统赖清德也发文为他加油，不止国内力挺，国际奥会也强调符合资格和医疗规定，这其中也包含禁药检测。小心翼翼把检体放入离心机，这是检测禁药流程之一，清单包含可能影响表现的荷尔蒙药物。你到WADA网站去看，就可以看到说这清单的药物里面，然后有一些是荷尔蒙，有一些是生长因子，然后甚至我们的有一些什么利尿剂也在里面。性别争议，国内人人齐发声，当后盾，让林玉婷奥运场上好好发挥实力。TVBS 新闻洪富华、陈韵婷台北采访报道。TVBS 大运动家，运动迷一起竞技的殿堂，马上下载，跟中华队一起 all in。